啡店的秘密。今天小丹和阿姨去咖啡店吃饭，阿姨在喝了一罐咖啡后突然觉得肚子剧痛，她急忙冲向了火锅店的厕所，但是一个世纪过去了，阿姨还是没有回来。害怕的小丹立刻拨通了名侦探糯米鸡的电话，先看看周围有没有目击者。很好，有个逛街的三只，那只四个路人。呵呵，你猜我信吗？心里有鬼啊！哎呀，他好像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那造舌的，你不信啊？进饭店看看现场，咖啡店里的厕所坏了，他去的是火锅店的厕所。这边是阿鱼的座位，咖啡里被下了会窜稀的药，而对面的小丹则是正常的蛋糕。在阿鱼咖啡里放窜稀药的，只可能是店长或者小丹。我根本不认识这个人。有机会接触到咖啡的，只有店长和小丹。你们觉得谁的嫌疑更大些呢？如果是店长放的，那小丹的蛋糕为什么又是正常的？那个人出去后就没再回来。结合我们现在所了解的信息，案发地很有可能就是厕所。我们厕所是真坏了，不信你自己进去看。套路，满满都是套路。你以为我会上当吗？妈呀，还真上当了，应该没被人看到吧？让我去火锅店调查。火锅店到了，厕所就在旁边。哇，这边有个小细节别漏掉了，是一篇火锅底料配方，咱们的阿宇同志大概率已经嘎掉了，而凶手应该就在这个火锅店里。请问厕所在哪里？哇，我们的厕所也坏掉了，身上沾了番茄酱。阿宇，最后我们也在厕所里找到了。小伙伴们知道是谁干的吗？在评论区留下答案和你的推理哦。